中央的是我个人非常喜爱的一位运动员，他就是被誉为跳水界最美身材的吴冕霞，有请。他是首位跳水的五金王，是中国跳水皇后。在今年里约奥运会跳水女子双人300米的比赛当中，吴冕霞和她的搭档以345.6分的成绩夺得了冠军。好，有请我们的摄影师留下这一难忘的瞬间。哇，好，谢谢，谢谢冕霞，谢谢，谢谢，今天特别的漂亮哈。来，有请移步到我们的主会场，谢谢。好的，